好了。看到呢，美人鱼的身上是并没有佩戴任何的潜水设备，只佩戴了一个简单的皮夹以及潜水眼镜，就来到了展缸当中了。那他的每个表演动作都需要靠憋气来完成。那稍后他将会为大家带来他的拿手绝活——水中360度的旋转。大家也可以数一下他转了多少个圈吗？可以看到呢，美人鱼在水中大概是转了5到6个圈左右，并没有感到头晕的现象，而且呢是成功的又回到了水的上方进行呼吸换气。由此可见呢，他的游泳技术也是非常的高超了。那在这里呢，也要提醒一下现场的各位游客朋友们，在您外出游泳的时候，就千万不要模仿美人鱼的表演动作了，因为他们呢也是经过了专业的训练以后，才能够来到展缸当中，为大家带来今天的表演。那稍后做好准备之后，他将会再次的潜入水中，为大家带来下一个动作的展示。看到美人鱼已经做好了准备，来到了展示缸当中了。接下来呢，他将用自己的身体为大家带来一个完美的后空翻，展现了一下自己身体的柔韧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随着这个表演动作的结束呢，也就意味着美人鱼的表演也慢慢的接近尾声了。那大家也不要着急离开，在美人鱼表演结束之后，紧接着就是潜水喂鱼的表演。想要将两个表演。关了。